看这是什么小菇菇？小牛肝。哇哦！哇哦！啊，全是的。哦哟！哎呀呀呀呀，坏掉了！看到一个小胖墩儿，蹦蹦蹦。哦，小胖墩儿，小胖墩儿，啊，又坏了。这几个牛肝菌倒是好的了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哦，好几个呢。哎呦，哎，刺死我了！有一朵还不错的灵芝哦。哎呦，还行。我的小闺蜜在干啥？被夏日葵花给吸引了，蘑菇都不捡了。啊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！这种会海，好看。哎，你们小心刀子。那应该才开。